布头巾象征台湾意象，身穿由 WHO 准备的 T 恤，这是我国今年目前唯一可参与的世卫官方活动。这是每年 WHA 开幕前由世卫举办的为健康而走践行，台湾官方世卫行动团和侨胞组队参与，但官方规定不得有任何政治性标语标志。 包含台湾，可以看到后面大家都穿了蓝色的 T 恤，也就是这一件。那上面呢是写 Walk the Talk。那其实据我们的侨胞表示，因为之前台湾有侨胞穿了一件 T 恤，上面写了 Taiwan， 那所以在今年 WHO 第一次发放了这样的 T 恤。当然很明显的，谁会举报？报名的哈有2位，他是用那个特别的拼音，像谢，他用 X 拼音，那个我们台湾是没有这种拼音的，我就会打电话去用台语跟他讲，我说啊你是阮台。 然后你是大到位啊？该讲，哎，那讲话才我讲拍摄我们已经满了。光是践行活动，中国就疑似出奥波。台湾团用客家话布头巾当制服，象征台湾。负责制作的台湾厂商也亲临现场。咱拢有咧推进吼，我感觉吼真正感动。咱不是老虎呢，咱大家较会惊咱看到咱台湾咱呢。 去世界组织，大家惊到要死，这实在是足奇怪的代志。但国际友人可不认为台湾应该如此低调。From France。国际友人相挺，加上也许过滤成员起作用，台湾的队伍开始拿起标语，秀出台湾字样，走完全程。但中国小动作无所不在，台湾要争取参与更多，双方势必持续交锋。参选葛子刚、张慧琪、瑞士日内瓦采访报道。 一看到民进党立委林静怡，粉丝们立刻自我介绍。我台中人，想合照还得排队，可见林静怡圈粉从台湾到瑞士乔宴，台湾代表团成员一一上台向台侨致意，但就属林静怡掌声尖叫特别大。台湾是一个独立、自主、有实质政治权利的国家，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接受矮化台湾的身份来进到 WHA。 的态度，然后很让人钦佩。我们家人啊，然后还特地要求我一定要来跟委员来说声好，这样子。一听到林静怡讲台语，侨胞们觉得格外亲切。总统蔡英文的感谢侨胞影片也送到日内瓦来。各位乡亲也在各个国家积极协助捐赠防疫物资，并且分享防疫经验。这些作为都充分的展现台湾 can help。 乔宴上还有神秘嘉宾，中美洲友邦圣文森代表特地出席我国官方酒会。If we exclude some people, it means that we are not inclusive globally. And I'm talking about the 23.5 million people from Taiwan. 世界卫生大会22号在日内瓦举行，台湾到最后一刻还在努力，但被视为 WHA 会前会的线上世界医师会，日内瓦跟台湾连线喊话，鼓励台湾万万不可。And you have proven again and again your deep knowledge in about health. Isolation is a dead end. Collaboration globally is the solution. Health is a basic human right. 23 million Taiwanese people should not be excluded from the global health system. 陈时中视讯现身，医师对医师畅谈为何台湾必须加1，把握开幕前最后几小时，向世界证明台湾应该参与。蔡英文重报道。